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天元围棋频道，我是吴新宇。今天的棋子的艺术呢，我们给大家介绍一下韩国棋战的一盘棋啊。对阵的双方呢是朴永训对赵焕成。那么赵焕成呢是一位在韩国棋手里面比较独树一帜的这个棋手啊。他的这个棋风啊非常的这个柔软啊。很像以前的这个日本的有位著名棋手这个高川阁啊，就是流水不争先，他和韩国好战啊这个喜欢实地啊等等这个棋风完全不一样啊，就是属于这个韩国棋手的一个异类，也是但是棋风呢也是比较这个独树一帜的啊，看起来也是很有味道的。同时呢赵焕成这个也是非常一位不错的人啊，就是说在据我所了解的或者接触的韩国棋手中呢，他也是一位非常好的人啊，平时呢也是彬彬有礼，这个是非常谦虚。同时让大家记住的呢是当年的08年的这个在亚洲杯的决赛中啊，他和李世石呢进行了一盘可以说是异赛啊，把当年的这个棋战的冠亚军奖金全部捐献给了我国的这个汶川这个大地震的这个受灾者啊，把他们的奖金全部捐献出来了。在这呢我们也表示呢对他表示这个感谢。好，那么我们来欣赏一下呢这个赵焕成的这盘棋啊。由于棋风比较这个独特啊，我们呢就是从他的这个序盘呢开始先欣赏一下他的这个独到的这个棋风，然后呢我们再进入这个棋子的关键这个阶段。现在局面呢是黑棋执黑的赵焕成呢先走，那么这时候右边啊右上的这个白棋黑棋张开了，那么扩张模样呢是应该来说是必然的一手。现在呢黑棋普通的着想呢就是在这个一带连一个啊，这个是一个普通的下法，当然呢也没有什么问题。不过呢赵焕成好像是有点这个觉得呢这样不太满意，他就呢跳起来扩张。那么直白的朴永训呢先小尖，先把木梳捞到手啊，这个并不害怕你的这个模样。然后接下来的下法呢就稍微有一点这个显示赵焕成的独到之处啊。普通来讲呢这个再连回去，那么这个结构黑棋还是挺不错的啊，也是挺满意的。不过呢他并没有这么选择，而是直接呢选择这个飞，这个扩张可以说是赤裸裸的扩张，白棋的贴黑棋的就长。但是上方呢似乎啊显得过于空虚了啊，过于空虚了。那么白棋当然呢这个抢占这个好点。那么有走了这个好点以后呢黑棋似乎对这个白棋啊没有什么好的后续手段。那么如果没有好的后续手段呢，似乎这个跳啊飞啊是不是会有些落空呢但是赵焕成呢他不觉得啊，也不慌不忙，他先拆二啊，这个时候要点。那么白棋就点粘上啊，然后贴下去啊，黑棋的搬粘啊，这个搬粘呢是小是大啊，这个千万是不能错过的要点。如果你不走的话呢，这个棋被白棋一搬粘啊，这个搬粘本身就是有先手味道啊，白棋搬粘以后呢，黑棋整块棋马上呢就会由外势啊变为孤棋了，这个肯定是黑棋呢所不能接受的。所以黑棋这个棋还是要搬粘啊，搬了粘上，确保了自己的安定。当然这个搬粘呢对白棋这个眼位呢也是呢有威胁的。那么白棋再在外面走一个啊，想整形那个呢逃跑。那么这个走完了以后呢，似乎这个黑棋啊
这个刚才我们所说的跳飞啊，有落空的嫌疑啊，有落空的嫌疑。这个好像对白棋没有好的这个进攻的后续手段的话呢，这个实控似乎呢有点这个堪忧啊。不过对此呢，这个执黑的赵汉成似乎一点都不着急啊，反而呢越走越缓似的，他靠这个。现在呢，一般来说总是瞄着这个靠下去的鱼位啊，或者说先从这里动手，留着这个鱼位。但是呢，黑棋依然不急不躁啊，把这个位道损了，然后呢，依然在啊执着的加厚自己啊，加厚自己，好像不是外事没有用吗？他还在走啊，这个也是可以说确实是其独到的这个棋风啊，不着急。那么接下来呢，白棋似乎啊，这个全盘来说，这个孤棋，那你走得这么厚了，他呢也加强一下，白棋靠啊，然后呢连扳，在这呢，黑棋呢并没有这个好的招法意，那么呢黑棋呢就干脆脱先啊，干脆脱先。如果单纯的退，那么自然就被白棋便宜了啊。你这个反击呢也没有意义，你去打他他就粘上，这个反击不动。那么打这个呢，也这个对白棋啊没有任何影响，反而把白棋呢走得更厚了。所以干脆呢黑棋就脱先啊，他先打入一下啊，留些味道，然后呢再抢占大场啊，再抢占大场。虽然看起来黑棋步调啊在这里呢走得有点这个慢啊，但实际上呢这个棋局呢还是非常的这个难说啊。那么接下来呢，白棋看到黑棋这里没有走，有很多鱼位啊，就干脆靠近了啊，对黑棋呢发动冲击。那么黑棋呢扳啊，反击是必然的，白棋退啊。那么这个时候呢，这个赵汉成呢开始呢慢慢的这个发力了啊，因为这个虽说开始他走得很客气，毕竟呢黑棋是比较厚，白棋相对来说还是有一些薄的啊，你不能老那么客气，所以呢该发力的时候呢还是要发力，所以现在黑棋开始反击了，打吃。然后呢反打啊，由于现在这两个子比较重了啊，这个白棋呢这个不能呢跟黑棋进行转换啊，如果说在这个没有两个的话呢，白棋有可能吃这个啊，你现在提掉他就把它底下吃完了做活，也有可能打一下，吃完了做活呢，那这样呢黑棋虽然把朵花呢这个白棋呢也可以考虑。但是现在有了这个两个子就不行了，这个再被一吃这么吃的话呢，这个白棋这两个呢就死了，这个损失呢太大。所以黑棋打吃的时候呢，白棋是要退，那么黑棋再一贴，由于白棋受这两个子的这个拖累啊，这个地方呢这个不能跑了。你要是去吃，由于这个打吃是先手的话呢，再一补这个白棋啊很危险。那这样吃的话呢，被黑棋顺手一扳啊，这个总之而言呢，这两个子死了，这个目数呢还是太大，所以白棋就干脆啊选择呢捞目扳，这个是先手，然后呢就靠住吃掉这个黑棋。那么黑棋吃了这个还是非常的厚实啊，白棋也补一手啊。那么呢，双方达成一个这个暂时的这个解决的这个右边的这个争锋啊。那么这个结果呢，很明显，黑棋呢吃两个子变得厚实，但白棋把黑棋这一颗子吃掉，就打入黑棋的空，把黑棋这个子吃掉呢，白棋在这个目数上面收获呢是非常的大啊，非常大，也就是说全局的这个目数啊，黑棋啊逐渐呢要被白棋拉开了
啊，这个拉开了。黑棋这是都是后啊，但是呢，目数上来说，白棋肯定是领先的。但是黑棋后了以后，当然也有它的这个价值啊。那么后了以后，现在很明显，这个目标在这里啊，黑棋要这个对白棋啊发动攻击，不然你不被他发动攻击啊，被白棋再补一手做活的话，那么这个黑棋的这个后卫啊就没有发挥的余地了啊，余地了。那么黑棋现在点破白棋的眼，白棋爬啊，这个多弃一子可以说是整形的好手啊，也是这个常用的一个手段。那么黑棋自由走，这个没办法，黑棋必须呢去吃掉这个白棋啊，把白棋的这个根给收掉。那么白棋这个通过这个弃子啊，也把自己的棋形啊走得相对呢结实。好，那么黑棋提掉以后，这个白棋呢，就是说呢，底下的眼位是没有了，这里也底下也做不出眼啊，你打吃他就搂打。那么必须往外跑啊，那么往外跑的话呢，现在呢，这个白棋呢来了个潇洒的一飞啊，逃跑，想呢跑得这个快一些啊。但是实际上呢，从局后来看，这个就是说呢，这个棋白棋应该呢还是老老实实的，就在这里呢，跳一个。就在这里跳一个，这样的话呢，这个局面呢还是非常难讲，黑棋怎么攻击白棋获利啊，这个是一个也是一个比较难的这个问题。而实际上大飞看上去呢没什么问题啊，但是实际上呢，这个给黑棋啊留下了这个缝隙啊，有这个黑棋呢有了反击的这个空间。就局部而言呢，黑棋并没有好的这个冲击手段啊，因为这个联络呢是没有问题，黑棋是分不断的。就局部而言啊，你想分断它，那么白棋断了以后，一个是这边要吃啊，再一个呢，这里可以一打啊，可以真实这个黑棋，暂时是没有断点。不过大家细心的人呢也许能看得出来，虽然你能真实这颗黑棋，但是如果在黑棋真实有利的情况下，那么黑棋就可以跑出来。那么如果能跑出来的话，这个白棋显然呢还是有毛病的啊，这个棋形还是有毛病。当然这个黑棋走得凶一点，可以贴在这更加的厉害啊，如果跑准备跑这个子的话，因为贴在这以后呢又要产生这个断点。好，那么黑棋啊，白棋留下了这个毛病以后，黑棋呢就要开始加以利用。这个时候呢，赵汉成显示出了他的这个对全局的掌控能力的一方面。黑棋现在开始冲断，对，黑棋开始了这个弃子啊，这个通过弃子获得借用呢，不对白棋呢发动冲击。就这个地方呢，其实黑棋作为黑棋来说，想度过啊，想得空的话，这很容易，这个一拖呢就能够得空。但是呢，黑棋目标啊，显然不在于这一点点目数，而在于整块呢白棋的大龙。白棋吃，黑棋就插，白棋贴啊，这时候黑棋呢再以挖打啊，这个必须跑，黑棋就插啊。注意黑棋的所有的这个目的啊，并不在于说这里得多少便宜，或者是说是就是说呢捞多少目啊，而把整个目标呢放在了上面的这块固棋。现在白棋还得贴。这个一走的话呢，黑棋呢这个一拐啊，这个等于是你这个吃起来比较费劲啊，还可能还得立或者是顶。那么黑棋这里已经就是说呢是先手分组啊，
当然还可以先气一下，再在这里一跳起来以后呢，这一下子成了一大块空啊，因为这一带拦截都还是先手，所以这块空呢一下子就围得太大，白棋呢不肯，得贴。贴的话呢，黑棋继续啊，把这里的子啊开始这个白棋走重啊，给自己留下很多很多的借用。那么白棋这时候要断啊，断的话呢，黑棋也没走这个太多的啊，这个精妙的或者是花哨的这个招法，也就是普普通通的拐住，白棋贴，黑棋就搬啊，白棋出来，黑棋先打吃一下啊，白棋这个补一个，这样呢，黑棋啊就通过啊这个弃子的手段啊，实际上呢他也没弃多少，就弃了这两个子，但是呢他把这个白棋的这个外面走的呢这个比较的重啊，走的比较重，留下了呢这个种种的这个余味，也留下了这个种种的这个先手，然后呢这个隐而不发啊，对白棋上面呢发动这个致命的这个一击啊。我们来看一下，这里对杀肯定是不利啊，这个暂时你跑这个现在过去呢，由于这个的气变紧了以后呢，被白棋一挖啊，这个黑棋也不好度过。不过黑棋把种种的这一带的先手全部啊保留，然后呢再开始一点，哎，这个对白棋大龙啊可以说是有了这个发起了致命的一击，致命的一击。这个白棋这个棋啊已经是非常的难办了啊，看上去这个很薄弱包围圈，但是呢由于这个先手借用太多啊，这个白棋几乎可以意外的啊，就是说是动弹不得，这个动弹不得。那么冲是不是这样的，那么黑棋再一贴，这个是好棋啊，白棋在上面这个很难行棋了啊，明显是不能长，对吧，长了呢这个现在搬断啊，这样明显被断开，上面很苦，这一带主要是种种的借用啊实在是太多了。即使这里跑了这三个子死了的话呢，这个损失啊也是非常的这个惨重。那么如果不长，那么直接啊补的话呢，黑棋就算稳健的啊，这个先去吃一下破坏你的眼位啊，在这个退一个或者扳住啊，由于还是有种种借用，这个白棋这块棋啊还是不好处理啊，不好处理。那么这时候白棋看呢，由于中央啊黑棋这个借用实在太多了啊，朴元勋呢干脆先补外面啊，先把你的借用给消掉，里面呢再看你怎么行动。这个呢也确实是一种这个高手的这个招法啊，把这个黑棋的种种先手先消掉啊，在那里呢再去自顾。不过虽然这个思路呢是不错，不过这个上面这块白棋啊实际上呢已经呢是这个危在旦夕了啊，危在旦夕。那么黑棋就扳住啊，黑棋走的也是和白棋的这个意图啊有点相似之处，就是把白棋冷静的扳住以后，把白棋这一带的各种各样的先手的变化啊都给消掉，也是说呢让你先出牌啊，让你先出牌，等待对方先出牌，我不着急啊，都是补强自己。这两手棋啊也是有异曲同工之妙。那搬了以后呢，白棋只能从这边想办法啊跳这个，但显然呢这个联络是有问题的，黑棋靠啊，黑棋靠，这时候呢黑棋也不会这个放松了。白棋肯定不能搬啊，搬的话呢黑棋这一段，这个黑棋正好是步调很好。那么
白棋顶住啊，先寻求掩位，同时呢看看黑棋有什么弱点。那么这时候呢，黑棋不急不躁的哎一退啊，依然呢利用这两个石子啊，让造成呢这个地方就是说黑棋呢有很多的先手借用啊，这个确实真的是感觉上就是说深得这个高川这个流水不争先的这个精髓啊。这个黑棋啊，这整个招法看上去呢也还是比较柔软，但是呢柔软之中呢带着非一种这个凶狠啊，凶狠。这个白棋怎么挣扎啊，也挣不脱呢黑棋的这个一张这个柔软的这个包围圈。那么黑棋退，白棋冲，黑棋呢就挡住啊，挡住。这个地方始终有很多借用啊，那这个地方我这个只要自己有很多借用后路的话呢，让你白棋走啊，你也呢这个走不好。那么白棋干脆啊断啊，由于自身补不好，那我就补外面啊。黑棋是想法是保留种种先手借用，白棋的想法呢也不管这块死活，先把你种种的借用呢给消掉。我这时候黑棋也看准了，开始顶啊。由于有了这个虎以后，白棋从这里出来的路呢就基本上呢是没有了啊，是没有了。然后白棋退啊，黑棋呢再一退啊。这样呢似乎啊黑棋就没有什么，没有太发力啊，但是白棋这块大龙啊好像已经就是说不知不觉的啊就已经呢死在里面了。这时候白棋叫吃啊，这个也是朴永勋也是这个是死马当作活马医了啊。因为外面的死活呢里面的死活先不管啊，这个外面呢如果又被黑棋补一手啊，白棋最后呢还得去这种地方还得去收气吃掉对方。那么即使这里不管是死是活，活了以后呢这个实地也并不占优，因为走了半天还是得提回去，这里就得了三目棋是吧，这个外围你活了或者是这里丢点那里丢点，这个肯定也不行，他干脆啊那个断吃把这个呢全得了啊，把让你外面下崩了，那么里面是死是活呢哎不管了是吧，死马当作活马医。那么不过这个时候呢对于这个黑棋来说呢应该是不太难了啊，这个但是呢也稍微呢要小心一点，因为这里黑棋所有的借用没了以后呢，白棋这里以后有弯的这个手段啊，不管你粘哪边啊，这个他这个断的是先手，这里有毛病，那么断完了以后这边呢再被人家啊这个一扳的话呢，这个棋呢就变得比较复杂了。所以黑棋这时候啊非常厚实的味道非常好的哎尝一个，这个基本上呢也呢就是说宣告这个白棋的大龙啊这个死亡了啊，死亡。白棋虎这个，黑棋就拐这个破眼，局部这个地方要做出两只眼显然呢是不太可能的，不太可能的。那么只能在这边做一些努力靠啊，然后黑棋拐，白棋退啊。黑棋也稍微要小心一点啊，这个地方就是说，因为白棋始终有这个弯，就是黑棋这里地方是没有联络的啊，没有联络上的。如果你只是简单的呢去走，这个就不一定呢。这个是不一定行，而且特别需要注意的是黑棋现在这个提不一定是先手了啊，不是先手了，因为这白棋外面已经把黑棋吃花了，这白棋如果里面不知道怎么做活，你提这个是没有意义的，你提这个外面被人家抓了的话，这个肯定是不行的啊，这个太小了。所以白棋黑棋也要提高警惕啊，不能随便引起
那么这时候呢，黑棋下的呢也是非常的这个稳健，哎，先冲啊，看看你白棋的这个态度啊。那么白棋叫吃，这样呢，黑棋再跑。通过这些交换呢，一个是破掉白棋的眼位，第二个呢，就是说呢，让自己这手棋变成先手啊，就是你补的话，不管你怎么补啊，或者补这个，就是说让这个提成为一个先手。那么提成为先手以后呢，这样黑棋下一步啊，注意不能贴这个，也不能贴这个，这都不行，因为这个我们说过，这个提是后手啊，你这样贴的话呢。这里要补，他一打吃你提，他把你断了啊！这样，这个以后呢也不行。这个地方他白棋提这个是先手，但是呢，黑棋呢这个地方呢，他可以白棋把这个走了啊，黑棋呢可以贴在这里啊，杀白棋。这样白棋你冲断呢，我就呢老老实实的补上一手啊就可以。那么走到这以后呢，白棋啊就冲了一下，然后黑棋一冲，白棋看到这个样子呢，已经呢大龙了，实在是没有办法，无力回天，那么呢也就呢爽快的中盘认输了啊。那么这个棋啊，这盘棋这个手数呢其实并不多啊，认输的时候才111手。那么这个，但是呢，黑棋下的非常的这个流畅自然啊，这个从弃掉这两个子啊，来找到这个全盘的头绪，然后呢，保留种种的这个余味啊，保留种种的余味，对黑棋啊，这个对白棋看似啊无忧的一块大龙呢，发动这个致命一击。当这个一击的时候呢，白棋呢。就是说呢，这个大龙啊，这个意外的啊，这么就很简单的就死掉了啊，就死掉了。也说这个弃子啊，我们就讲究子不在弃的多啊，要弃的这个妙。这个弃完了以后呢，保留种种的这个余味啊，种种余味。然后呢，这些余味你也不要着急的去利用啊，这个始终呢给对方呢，就是说呢。一种这个压力，让人家呢这个行棋呢，不自由啊，不自由。这个呢才是一个比较高深的啊，高级的这个战术。这个黑棋呢掌握的这个非常的这个到位啊，可以说是，这个是有点这个不战屈人的感觉。作为在这个战斗的过程中啊，大家注意一下，就黑白双方啊，包括这个白棋补黑棋扳，以及后来的黑棋藏这种东西，这些手段啊，都是说呢，尽量去把对方的啊这个借用利用啊，把它给消除掉啊，以静呢制动啊，这些手法呢，也都是值得我们这个学习的一种这个围棋的这个中盘的这个技巧啊，只是这样子是值得大家学习的。最后呢，黑棋这盘棋可以说是，通过这个一个完美的啊弃子，包括后来这些子啊都死了，然后呢，卷杀了重要的这个猎物啊，大的目标，这个白棋的大龙啊，可以说是赢得是非常的淋漓畅快啊，这盘棋呢，我们也可以从中欣赏到这个赵汉成啊，从序盘开始，他这个和普通韩国棋手不一样的这个独到的一个这个棋风啊，棋风也可以说是非常的这个有意思啊，有意思。那么赢了这盘这个最后呢，赵汉成啊，执黑呢中盘战胜了这个朴允勋。好的，那么今天的棋子的艺术呢，我们就给大家呢，介绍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大家再见。